我撸铁练的肌肉再大，我没办法转移到我其他的运动项目中，我没办法转移到我的打拳的这个运动里边。所以呢，你还得专门练一些他站着的时候，然后能把这个信号给到闭孔内肌的这些训练。那我现在再告诉你，就是如果是这个人他去检测他的盆底肌是有力量，他躺着和坐着的时候无论怎么咳嗽都不会有液体渗出，但是他一站着咳嗽就会有液体渗出，这样的人不用练盆底肌，直接练他的腘绳肌就好了。通过腘绳肌给到他的闭孔内肌，那这个时候呢，他的十尾肌、髂尾肌就可以用上力了，就不用管那些其他的。那如果你刚好有客户，你把这个给调整好了，你不光是帮到了他，你还帮到了他的下一代，他的下一代换脊柱侧弯的概率就相对低了。